现在时间是7月8号早上1点半，在钓鱼台海域。现在船长正在整理我们刚刚钓上来的透抽。透抽钓上来要马上用海水清洗，然后分级包装。来你拿起来给人家看一下这一个一个包好。这个透抽呢，钓起来一定要放到让它自然死亡，然后在半个小时之内呢就要下冻仓。所以我们的透抽都是可以生食级的。来，这个是我们最厉害的Lucy安豆。现在要把这些透抽马上放入我们的速冷冻仓。现在这个透抽都还会变颜色。OK， 来，好，准备要下去了。所以从钓上来到分级包装完成，大概只有半个小时。盖起来，风扇打开，它就急速冷冻了。你今天钓的好不好？好。厉害呀！这个冻仓如果全部放满大概应该可以装4吨。跟各位分享一下我们这个海豚秀有没有看到哇！我跟你讲，看海豚不用花钱呐。现在预估大概有100只海豚围着我们，围着我们干什么？围着我们当小偷，要偷我们的透抽。等一下开冻仓再跟各位分享。